要不要工作？你们会不会想到要不要工作？会不会想到？不会想到。不会想到是因为你本来要工作，本来就是要工作，同不同意？到人咧批评的人，他常拢好啊，结果呢，他可能讲，哎呦，那我就一天来2点钟尔啊，来工作2点，你平常那就爱10点钟，那会去xử理咧？不会，就是还比人家正常工作还加码有没有？有没有？那没关系，但是有一种东方人给批评，给拢听，你能加码，让对象乖一点，你较往乖啊，给这条行李有无？我这西方人就讨厌隔壁的店有东方店对吧？要不要考虑条件跟你们要不要？然后呢，这个店如果以能力来讲，如果以中餐来讲或者这两个强调的内容的里面有一个强调不可或缺的，这个你头片哦，是这个大厨，所以大家大厨啊，照理哦，看要是吧，这个表人啊，我行李啊不安全，有没有？我猜。然后这种的一个都是用短筛来对急救筛等于说结论就是师徒制的，有没有？筛好，稀释要成功，当然成功有很多因素哈。这是开店成功了，请问哦，后来为什么稀释变成这种商业模式？这稀释成功之后，它有它有一个念头，这个念头思维，这个叫思维，是关键。他想要从开店成功进入到另外一个领域，听好，这也是为什么很多人来美乐家没有的一个思维。就是他想要开成功，这个成功开只是小成功，他想要升华到一个更高的领域，他终于知道要用开什么，开分店成功，听好哦，开店成功，开分店成功，那是天差地远哦。他想要去把他开店成功的经验啊，生活的，他想要去变成开分店成功，这样他事业才会很大，同不同意？同不同意？同意。请问开店成功到开分成功，你知道有多难吗？有多难吗？时间多长啊？你知道吗？以我现在看到的一个连锁店成功的话，那都无10年、20年，无可能。然后无10年，那你看现在成功的，无成功的卖讲，拢10年、20年以上的。也就是从开店成功到开分店之后，这中间的流程跟历程要准备多久，你知道吗？有没有？有。比如我台中较早泡沫红茶是我台中去的，泡沫红茶开到开分店嘞，有带经的，就是有春水，有没有？有没有？麻辣锅我台中，那麻辣锅请那个有一点开分的，有一个顶广，你看不开了哦。你读啊？好，美乐家之所以成功，大家讲哎，美乐成功是按照成功哎。第一个当然要开店成功嘛，就是25人那边当店。第二个你要看怎样？要得到讲你上出身，开分店，然后分店要能开分店，那分店再开分店，当然这个一来有没有？所以美乐家商业模式，你也谈就是安尼。好，这时候你就要体会，这安尼是安怎有安尼啦，然后就好像，原来你以麦当劳的话来讲，以Starbucks的话，为什么他开店就成功了？开分店成功，为什么？是这里创造者，听好，好，不要Starbucks。来讲7-11，来讲麦当劳，最重要的，
他终于透过10年、20年、不到几年了，打造了一套，听好，复制我Starbucks，复制我复制我他们麦当劳，成功复制我这种麦当劳。复制我这样去哪里开分店，不管是东区或西区或北区或哪个国家开分店，也能够成功的这一套系统。今天整个的这样的一个企业，最伟大、最关键是终于打造一套复制分店成功系统，同不同意？好，那你就知道了。难在哪里？难在这套系统。挑战是什么？挑战这一套系统，通通是这一套系统，同不同意？那一天我台北来找我也在Starbucks，后来找到谁？我好不容易找到一个他们2个人台北下来找我的高铁Starbucks找到他们，我说这边的卖Starbucks生意可不可？是不是这个柜台几个活动哦的关系？是不是迄个因3几个关系？不是啊。是第一个，咱这个品牌；第二个，咱豆仔的流程、甲配送、甲制作，是不是弄一个系统？是不是这弄这啦？你几个是咱上手底下就下，老天拿这就弄，真安嘞，无你甲伊几个哦，传出来几千件，你情况哦。也就是听好，答案来，有系统跟没系统差别大。有没系统的店，你一开店要成功，3分钟运动要高，我达到没？但有系统的开店，别人开店了，你根本就没条件跟能力，你只要工作就好，同不同意？答案出来了，你知道这个女孩子真的是北美那边泡美那家，那基隆在1年前从他口中讲出来。就是张思成，他说：“魏老师，我做给大家，厉害，不用什么？那不以条件，不以能力，我可以带成做成美乐家，对吧？如果假设美乐家不用能力条件，只要假设他是真的话，真的哦，你们喜不喜欢？那不用送的，对不对？因为要想讲过，这个就是说，美乐家，然后听了我要告诉你答案，正确答案，这不是答案，这才正确做美乐家。觉得你因为你是有系统帮你在开店嘛，不是你自己开店哦。这开店的条件跟能力是系统。所以你要把它系统哈，你要系统，我最高的比例，你认识系统的话，要找系统来这个字眼你要写了，取代你，取代啊，不是你去学系统或系统帮助你，不是帮助你还达不到取代你，用取代哦。取代你。你就条件跟能力在谁身上？在系统，不在你身上，不在你身上。啊，你每天不见都讲，不单单的回答到，请来嘞。没错。那每个家就靠我看。别的批点你打讲，安尼，我这样重新再练习。安尼批点，你有自信，你个有系统啊，无系统，你打讲，可以。无系统的可能我个人的特性跟个人的条件跟个人能力，有可能你看做成功，有没有？有，我同意。但是美乐家的事业的目的是当开店呀，你也开店，安尼可能没你无系统，你也法来做，但是因为美乐家的目的不是开店成功了，他要开什么？你第一年嘛，第一大概60个 B 已经太成功的店了啦，
太成功的店了。但是问题来了，他开分店他成不成功？开分店的分店成不成功是关键，你会不会上 SD 的关键嘛？好，开分店，我要给你一个答案，你一定要相信我。开分店就不是像开店的成功那么简单，你就没有系统，就是不可能开分店成功的。你答案就写出来。你也无依赖系统，你无系统，你就做辛苦的啦。你展店你也做辛苦的啦。顶多3、4家、4、5家啦，就是这样。你现在那个小量低啦，顶多你几家按你算。我们要谈到一个 SD， 总共有20家，要 ED 的话，总共50、60家。你讲到这个 SD 有就困难了 ，ED 那么不要报，那更不可能像我这样，你的低几个低，期待内低啦。你知道张思人低几个低吗？不要到张思人了，公话也对吧？因为这个不会。我的 B 不会是最多 B， 但 B 出我的 B 也不会是最多 B， 但是我把 B 译成是我最多的，导致呢，导致我所有的 D 最多 D。我刚刚讲的25个 D 就什么 D？SD 嘛。55个 D 就什么 D？DD 嘛。你们要挑战就是在这里而已啊，同不同意？那100个 D 呢？还不到的。100个 D 呢是什么 D？ 但现在目前最面积最高应该是清凉嘛？清凉你期待那几个 D？ 100个左右啊，100左右，它是200个 D， 容不容易？你现在是什么面积？全国 N4啊，就是全国总天数了。就200个 D， 那我要告诉各位，如果500个 D 是什么 D？ 500个 D， 清凉已经是目前我们南区里面最高厅嘛，是不是？有没有比200 D 的还多的？再多有没有？没有。500呢，多1倍了，多1倍400。这800了，取决于这个 D 越多越大，同不同意？人数越多嘛，比如清凉的人是多少？3000多嘛，3000多嘛，对不对？对不对？对呀，那200个 D 越多，也就复制这一套，开分店越多越多。那这里是。没有分店有直接开的，跟你的资金有间接的嘛？间接到期待内的 D 都是你的 D 嘛？你知道魏老师有几个 D 吗？绝对不是200，也不是500，也不是1000，也不是1500，大概有1000哦。D 哦。你在那估计你们20多跟50多才能不是，可不可以？我刚才讲的，给各位2年时间，2年给你们，同样大家都从祈祷院2年之后来再来得分会给到会员，你觉得你可以发展多大？给你2年，现在你有信心吗？2年哦。2年长或短？2年你们台湾现在一定认为短，挺好，因为2年时间发展也要叫他不不一样，同不同意？那为什么同样大家做美乐家，你也好卖不张思成啦，好留一点，或留一点，或者整个人可以2年哦，可以2年哦，包括我的助理小蚊子啦。如果现在也骗几多个铁条被这样来洗走了，2年，请问他会发展多少？你知道吗？2年，同样给2年。那为什么他们会这样？难道他们的能力比我们强吗？能力条件比我们好吗？我再讲一遍哦，他们能力条件比我们强吗？绝对不是。只差在
他们做的模式跟我不一样啊，对吧？第一，他们整个发展美乐家完全符合美乐家，包括这个开分店、开店，完全以系统，完全以系统去产生的威力的，不是人的能力条件去产生的威力的。也就那个果，听懂？这条件能力不是你，那你做什么？所以答案就这样哦。在台湾你们做什么，你们很清楚。当网络从920之后，我会告诉你，你们现在做的95%通通都不要做，也不能做，也不行做，听懂？那你们会做90，我讲95哦，也就是我现在刚刚有放在这里哦，你这里画掉，这是9月20，我会告诉你，最关键的你把它记起来就好，就是系统。所以从9引领，也就是所有的美乐家，我们回到原点，就是真正的符合美乐家发展模式，就是用系统来带动所有的一切系统。所以系统会帮助你什么？帮助你这里有95，你因为见识到这个系统，所以你们从现在开始到9月20有参加人要准备，你一定要去初步认识这4大系统。听懂？这个系统你们要去认识。第一个系统就是美乐家创造的，叫留客。你把它写下来。你能够了解多少？那一天我会告诉你，那不止告诉你这个系统不止哦，你要知起来知所以然，更要是这个系统怎么连接，怎么发挥，用系统的力量来帮助你留客。我是第一个留客哦，先有参加的你要做功课，要带功课去。第二个叫做直供。第二个，你也要去了解为什么我们的客户能够把生意完成等等，那怎么去连接？怎么去连接等等？要怎么去运作这个连接啊？好，这是公司之所以打造这2个伟大的系统，就是没有挑战这系统了。最怕是系统没有挑战成功了，完了这些行为就行过了。就要挑战你的条件能力嘛，同不同意？那系统成功的话，哇，就平常挑战的不是你啦，挑战的就是系统了。那系统是公司啦，AM 举例组啦，你有帮我见过这个系统，同不同意？好，再来呢，这2个，听到？为什么再往前就不明？为什么？这个做体痛喜欢你台湾打造挑战成功，就是挑战成功代表干嘛讲这个是什么系统？不是，这个严格也可以讲倍增系统、后发展系统倍增后发展你把它记起来，你了解我那天都会把。那这个是什么系统？好，那这4大系统里面的关系是这么关系哦，你就看得出来，关系是这样，你要这么画哦。好，那你知道哪一个系统就是最关键？这个系统。当一个人进来的时候，你要怎么引他带到这个，带到这个，他就会连接这个跟这个，有没有发挥这个跟这个？因为都准备好，所以最关键是这个系统叫什么？教育系统领导。我问你，你做美乐家有一套很成功，就好像复制我比如现在那个啦，或者卖到哪个，有一套教育系统吗？自认为自己做美乐家发展美乐家有一套教育系统的基础，
你有一套教育系统来帮助你开店跟开分店吗？是认为有的举手，没有啊？小贝老师，好，没关系，那么我再重问一下。你知道魏老师的这一套教育系统，你说你有，我同意，这里面我补偿的，就算是美乐家补偿的系统都给你了，那系统给你，你要去了解啊，同不同意？好，你知道我魏老师教育系统举手？你知道我魏老师这一套教育系统举手？没关系哦，你自认为知道举手，那再举手一下。那不知道的，你真的是关键的。好，举手的举，你记住我，我不会同意。听好。我们只知道名字，不知道内容。这是最恐怖的。所以你要不要父母不了事？对你背你也长你啊！啊，自在成功啊！那系统变了啊！你为什么？你说你有一套教育系统，你有了，但是摆在抽屉了。你相信懂吗？这一次真的关键，你要重新把这个是基层。我问你几句话就决定。第一，你一般的美乐家，你有系统化是决定的。你如果没有系统，没有用系统，那跟着说的就刚好走呀，就白走呀，就白走。你有系统的话，就好走了，是吧？对对，要不要？你有系统要厉害裁缝，你怎么去连接系统？同不同意？所以这整个里面，我告诉你哦，这个教系统，那我妈说都得咖啡的话，高手我妈都用取代的。将来新的美乐家开始的话，你刚做这口吧。你那五花到底扮演什么东西？你知道真正的那一片人，他们在做的跟你在做的完全不一样。因为掌控，因为带人就是在发挥这五花的，这五花搞定，这高的五花都发挥出来，然后，所以这五花跟这个五花谁比较轻松？因人跟人吼，这个人是你个引进的，这个人是你个引进的，他们在这里的，他们做这五趴，那一天我会很清楚把这五趴的关键。那一天我会说明90%，说明90%只是让你们两个意义啊，一个叫做100%相信，跟100%的诚意。这就叫系统，100%相信，100%的诚意。我係公正你要已經靠喺這力量去關鍵這個趴，其實這個趴如果講白一點，就是這個趴的目的上，把這個人把這個人進來，是人進來，能不能變成對的人？對，你一定找不到一個對的人進來，然後你只是找到人進來而已。你不可能找到对的人进来，对不对？完全是你的引导，然后但是很多人呢，所以不可能找到对的人，只能人进来，你把他引对。你现在听懂吗？这六体会是这样，把这个人变成对。在整个这个群里面，以前这个叫指示运作嘛。指示运作了，但是现在用取代指示运作，用群运作等等，这个功能你要到位，到位是把这些对的人，这个方面我做解密感，一刚我刚一刚晚上我们组会成立我也成立群也好，成立会议，成立组织了，团队了，那现在变成群，大家怎么运转，怎么运作？那人进来之后，透过这个职能，把爸妈的招致成立团队，但是你团队今天2年啊，你要想通，我想一想，想通不是讲人来去吧，
然后去你的团队，跟去真正的团队，请问这个人在进哪个团队会变成对的人？你觉得？进你的团队跟进真正的团队，你知道他的宿命会变成宿命。这个人我跟你讲，进你的团队，他会不会变成对的人？有阿弥陀佛，很难。甚至于，如果你不对的，这两不来也变对，两不对。然后你如果不对的，你是不对哦，你不可能你要对的人，不可能，听到？不可能，听到？所以你要问自己，首先是你要是对的人吗？所以我刚刚为什么我从500个会投射到50个人？因为500个人里面要找出50个是对的人就很难。9钥匙，那我。因为这段时间是挑战哦，从现在开始到9钥匙，你对的人才有办法把人找出来，找进来之后，让这个人变成什么？只要这个人对的人盯我，哇，好轻松，好好做了。我的意思是说，我找到一个要做，不要我找到这个人，这两是如何办让他变成对的人。怎么弄？不管，假设各位想从逆向哦，假设你能够找出对的人，你喜不喜欢？好，再听一首。假设这个人找到这个人，我们一起用让他变成对的人，也就是对的人不是一个哦，变成2个，喜不喜欢？好，假设他就找到他，我们3个人就如何让他变成对的人，你是不是更喜欢？是。也就是说，你想他就好。现在你有多少人不重要，干脆弄到不过0了。如果你能够找出1个，但前提是你要变成对的，1个、2个、3个对的人，重新让你出发。如果能够找出这3个都对，你想象。如果有一天这3个都像我魏老师讲的对的，你想象这一条线，你可不可以一起度？你这样听懂吗？一起度会多大？你知道吗？关一条线的乘就不得了了，一条线的乘，从1个到3个，然后3个会变成1条。人家是做这些一条成天讲的，大家我怎么想也就简单的，我怎么想一点想的，因为我只第1个而已，我只第1个，但是它弄成3个队、4个队，变1条，就1条不用变1群，1群变成1个军团，1个军团这个讨论的都是要搞定的。我只第1个比人家只第15个还大。你要听清楚吗？每个人，这每个家伙。也就20、21用2遍时间抓包啊，过去你的美乐家的印，对的就继续引指保证，不对的要修的感，变成也就21之后会学，也就是你会对的完全，也就是说你会将来像他们现在，他们这几个月的大陆啊，大陆其实1年前，其实我给他们的话不会马上讲到系统，我先给这个东西叫生活。这1年前我开始跟你们讲，你们升华到团队秘密团队已经了。就这1年给你准备，你们要升华到一个东西叫系统。结果他们真的是有把握，我听下去，所以这几个月才会一样，因为这几个月才会每个团队都在论到，都在讲什么系统。那我们团队，我看你们主体都还没在谈到这个，但将来你们要所有人在谈的都是谈你自己就好，谈这个，因为这个东西就解决你95%的东西嘛。你在谈到人什么？都是以人来，人都是以他的能力来上。这是一个关键点，就是一个分学点，这也是一个新纪元，就是系统的原理。那你将来你会变成什么？你会变成这种人。那系统的人话，最关键是系统跟他最有关系。所以就跳脱你的领导人上线强不强，你的地区强不强。你的团队强不强，通通都没关系，同不同意？大家承袭的都是接受到一个统一的什么？那这个挑战不是你啊，这个挑战是我啊。
就是有两个小派苗，一个不那个，一个是我。你这系统你没挑战，但你要死掉，你挑战这样，这样我挑战成功，下面来怎么不好？我成功的系统都不好，所以过去的你可能用人来经营，用团队顶多到团队，但是呢，从此过来你要进入什么？你们现在只是做到什么团队副主任团队带领各位的，野鹰团队带领各位的，现在要升华到系统。那团队是让大家有凝聚力，那个团队的特性啊，团队的风格啦，通通可以或者可以，如果当然可以搞好团系。啊，这也是9月初，下个月我马上又要进大陆了，我整合了所有的大概90%的人会进入到系统，我海峡两岸一起在9月份之后会进入到系统的引领，同步进入到系统。这时候的美乐家不得了啊！改用安利我可以预期不能我改用能力要啥？有一个大一个1000亿，1000亿上面规模一讲1000亿到今年这1000亿了，你给多少钱？你给多少钱？30亿，你看，他代表着我的。那现在跟规美乐家比几多钱？10万亿元，10万亿元所以你看一个大陆的崛起，而且它的崛起就更符合美乐家，然后又有微信，又有互联网，不得了！所以你的美乐家前面加几个东西，你真的有加吗？就关系你的规模量会不会大？美乐家刚刚打开都做美乐家嘛，那你前面有没有加几个东西？第一个你发现一个叫互联网加，你有吗？人家大陆有，也就大陆有互联网加美乐家，第一个。第二个，你有微信美乐家吗？微信你没有，这个是你的差别。第三个，你有系统美乐家吗？这前面那个我要问的是前面那几个东西，因为美乐家就不同嘛，采用同样的美乐家嘛，同不同意？差别在第一互联网加，第二个微信，第三个系统。要不要再讲下去？再讲下去，我讲，你有趋势的美乐家吗？趋势会讲趋势，将来你的引发动机太强了，难怪你找不出经营者。你有趋势的美乐家吗？前面解释点是前面因为美乐家不用做板块嘛。你有趋势的美乐家吗？你有绝对优势的美乐家吗？这个都是对将来的成果会不一样的最关键性的几个字眼。那这里面的字眼以未来来讲，最关键就是系统。所以你从小组开始一定要谈。从完全不了解系统，要了解什么叫系统？系统到底怎么样？一直了解到你得给他用嘛，你得给他连接。你会连接的话，你几乎又轻松又简单又快又大。这是最后我是从这两个团队，就张思成编辑团队跟那个所谓的一个大师团队里面看到的一个，我更证实了我当时在10几年前就已经打造出来。其实这些以上的东西，我10几年前就打造出来了。我不用重新讲，我只是把过去打造出来，用台湾用国力用，现在台湾利用，把台湾先波就回到台湾来重新出发而已。因为我都准备好，所以那一天我的准备可能超过20年、30年，你们准备可能用2天的时间就可以了。但这2天关键，这2天来不是来了解的，来不是你了解，来怎样？来100%相信跟成果的，来改变的，不是来了解的。你了解吗？所以有报名的，如果你不能接受我这些话，赶快退。那一天来不是来有你来评量我，那一来评量自己，改变自己，不用改变我，不用改变我，来改变你自己，然后让你成功更快更大，最重要是更轻松。就迎接这样的新纪元，9月20、21那听得很难听，真的，因为要连接到你新纪元的话，说真的，那一天讲完之后，其实还有后续工程要怎样？我要陪你们先打造这个，
这中间有分为2大群，要怎么运作，怎么弄，按颜色颜料上，就关键，因为这关键在什么东西？你知道？关键叫指示运作了。你要给它指示运作，你就不可能勤运作了，不可能。你微信多厉害都没有用，都没有用，没有用。只要你要会怎样指示运作了。你也要指示运作，你才知道勤运作的目的嘛。我想这么大目的啊。然后现在弄的，因为我现在看台湾的勤运作，没有一个团队成功，成功了。我不认为。因为现在的台湾的所有人虽然把它赶上勤了，然后地面的指示运作打散了，他说要求干脆你得这个指示运作，你不调可以勤。你好，以我现在观察台湾的勤运作，应该因为要到勤了，他要条件的，他要能力的。你现在听懂吗？你有能力去打造勤运作吗？说真的，以我看来是不够的哦。你有心，我知道，但问题是，就好像指示运作赶快了，因为你勤力特别高了，哎呀，只是他怎样？跟那地方，我的小棍那就，就是你比较指示运作了，然后不拿到勤的话，那更难。你勤的话，能回干啊，算啊，你若讲地面给你抢一条，人那就你抢一条钱，都一无，你勤力那个。那个只是让你推卸责任推卸公案你你要像大陆一样，他运作到满档，所以满档是一个微信，比如说你礼拜四给这个成功的一个公链的有成功那根本都无合定，无合定是讲的人无合定，听的人无合定，是讲的人无合定，听的人无合定。听的人是恁错我错你讲。台湾无可能甲一个公电台讲400-500个都无去了，迄个大陆一定8000人以上，然后8000人，然后按照规模要8000人，变成一个电台啊，几个电台加起来是几万，所以你看我们的电台就不成功了，不容易，这个是不成功嘛？我几人起来。就从电台跟勤通通要重新要，他这个人活要怎么样？那个那天再讲那我今天已经讲完了，已经12点半了，做了20几分钟。但是我希望最重要是希望各位已经今年每年要进入到节目的时候，所以20年前、20年后，不一样的人家，台湾的话，你的未来在哪里？赶快连结，我有一点点心。赶快连结，所以本来那就是无关联的。你那个有关联，你要用心啊。好，因为我已经用心20年了，我说这我的良心，我已经用20年。如果让产生没关系的话，已经是最后的一步了，无关联啊。但因为广的你到底讲一讲，我要管，然后管了第二天的5点才买单的时候才知道这个钱，因为我会做很多动作，然后动作之后还是会考核到年底。整个你要，因为情况比所以你几万把它完了呀？我的体力你要达到一个共识，然后大家将来如果稳住的话，将来会不得了。只要这个情进来的话，他就会用情不是用人用情让你这个人最难带这个人变成对的人。你这样听懂吗？一个人对的人环境重不重要？重要啊！现在当时人有环境从一个不自动的、不自觉的、不自觉的人进来之后，大家都变成这样。应该不是，那个把人弄到连人都变不对了。这个是都环环相扣，这个不是刚讲，但最重要的是这一项，这个你一定20、21才能够知道，因为那时候我才会公布这个，就这一套。这一套到底是什么？当然，其实发现不离史，我有一张笔，我导览图没有，但是我会更明确的，而且它这一套什么这个就很明确，这是整个的一个力量好，那我们期待9月20、21的一个理会2天的讲座，好不好？好，今天讲到这里，谢谢各位。